正在钓鱼岛海域执行常态化护渔巡航任务的中国渔政206船，今天遭遇到了9级的大风。从昨天夜里开始，钓鱼岛海域持续刮起7、8级的北到东北风，阵风9级。中国渔政206船一直坚守在钓鱼岛海域，保护正在相关海域作业的渔船。为了确保航行的安全，中国渔政206船的轮机部的船员全力以赴，不时巡检各种设备。目前船上的各项设施都安全的运行。有关渔政206船的最新的情况，我们连线正在船上的新华社的记者张建松。张建松，你好，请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钓鱼岛海域的风浪还有渔政船的情况。好的，主持人。那么，由于钓鱼岛的地理位置比较特殊，海域呢也比较复杂，加上这次北方来的冷空气影响，像今天这样大风大浪的恶劣天气呢，是这里的家常便饭。据船上的渔政人员说啊，这个有的时候可以达到11级。那现在我所在的中国渔政206船呢，是自身重量有5800吨，船的前后两侧呢还安装了2组减摇旗。这个减摇旗就像鱼的旗一样的，所以它能够根据那个船的摇晃程度自动调节平衡，把船的这个摇晃幅度减少60%。因此呢，现在这个摇晃程度还好，比原来好得多。那么接下来我介绍一下关于在钓鱼岛海域作业的渔船的情况啊。那由于我们国家现在绝大多数在海上作业的渔船呢，都安装了北斗系统，船名啊、船主啊等等船的一些信息呢，都能够在206船上的北斗移动平台上看得到。那目前从指挥平台来看呢，目前钓鱼岛主岛和黄尾屿周围大约30海里都没有作业渔船，赤尾屿以北20海里有一次渔船在作业，这主要是因为这个风浪太大了，等风浪小一点的时候呢，他们就会回来的。根据天气预报呢，明天的天气就会好转。主持人，我这个情况就是这样。好，谢谢张建宗从东海我国钓鱼岛海域发来的消息，谢谢。